然后咱继续说这个保时捷这个 Touring 这一台车，在全球它本身也是限量版。首先我们提法拉利有 TaylorMade 啊，那保时捷的 TaylorMade 就是 Touring 这个车型，它只有到 GT3 和 GT3 RS 都不让你选的一些东西，包括内饰的一些细节，你在 Touring 是可以选到的，而且这个价格是非常非常昂贵的。我觉得这个可能了解的人也非常非常少啊，大家可能都认知于保时捷这个那个，然后保时捷有各种类型的超跑，甚至有人吐槽保时捷的声音跟超跑完全不搭嘎。说实话啊，可能你们真的不了解保时捷的精髓啊。我个人的认为是，保时捷的赛道血统是印在骨子里的，包括我们身后看到的这个普通级别的这些911的991也好，992也好，甚至说718也好啊，从历代车型都是非常纯粹的赛道血统，也非常偏向于你去刷一些赛道圈速。那好多人又说了，那我买这个车，尤其像718，很多人都说2代车型是吧，或者是小姐姐车型啊，他们去在日常驾驶起来并不舒服。我觉得这一点可能跟 Mini 很像，Mini 那个车就很硬，其实718这个原厂减震也很硬很硬的，包括911普通级别的。我觉得在992啊，说实话，它的驾驶感受已经有一个质的飞跃了，已经妥协了很多很多了，但是还是依旧保持了它非常优良的比例。我们在之前做一台保时捷的原厂轮重测试的时候啊，就已经看到了它这台车几乎斜对的角的比例，在原厂做的时候就是50:50，这是在很多车型原厂数据里几乎达不到的啊。所以说这一台车在设计上就从方方面面考虑到你要去做到车平衡为中心啊去做这台车，所以我觉得保时捷啊特别适合于我们喜欢刷圈玩赛道，甚至说是偏向于性能的车主。这也是为什么这2年跑赛道的人变多了，保时捷的车主也变多了，我相信跟这个有一定关系。另外一个就是我相信也和大家越来越懂车了有着很大的关系。然后这台 Touring 呢，到现在还是一个原厂状态，总共60多公里我觉得没有什么好介绍的。4.0 的发动机9000转的转速都能随随时时的给你带来热血澎湃的感觉。另外一点就是它的手动挡很多人都是梦寐以求，在中国开到一台手动挡的这样的车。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大家也都知道现在市场有卖的，我觉得大家真的可以作为收藏把这台车收藏起来。另外一个它值得收藏的点就是在现在电动车比例越来越高的时候，一台纯粹凌驾于赛道出发于赛道设计的这么一台4.0自吸的车，我觉得是越来越难得了。我排放越来越严了，它越来越做的没有机会给他们去发挥的时候所以这台车包括这一类型的车，我相信最终大家都会诉诸于赛道。也希望喜欢赛道的人可以多关注一些未来的赛车。可能你们出了一些家用的车，买完之后收藏之后你们更加的去跑赛道又不舍得，因为毕竟这台车400多万，大家可能会担心磕了碰了这些东西这个时候我建议大家会非常的去深入的再更加深入吧去了解一下保时捷的各类赛道车型也是价格非常非常合适的。毕竟不能上牌嘛这是它的唯一缺点。但是如果你们想深入的了解一些赛车的驾驶和一些赛车的感受的时候，我在这里负责任的告诉大家你们去开好了保时捷的任何一款赛道车型，我敢说你所有的车型你都可以轻松的驾驭的。它是非常非常考验人的驾驶技术的这么一款赛车。接下来呢，我们说说很多人也是很多人梦寐以求的车型，就是这台991.2的蛙王。GT3 RS 也好GT3 也好，包括992它可能会在992的后续车型能进到中国。那至于它进来之前，可能现在中国唯一的蛙王至少我认为自吸蛙王就是991.2的 GT3 RS。那这款车型从出到现在，我们可能看到它经历了增长，价格的增长，然后价格的低谷。最低的时候3000公里的二手车卖190多万现在这一台车的价格又回归到200大几十万可能车况现在没有太好的，如果真能找到3000公里个人一手车的话，可能价格要接近300万
啊，它可能现在和新车没有区别了。为什么呢？这也充分，我觉得啊，这也充分说明了它的市场认可度是非常非常高的，尤其在现在跑赛道人越来越多的情况下啊。这台车我们前后服务过2个天津的车主了吧？之前有一个黑白熊猫配色的，然后这呢又来了一台绿色的啊。首先也感谢这些车主的信任吧。也让我们对这台车型有了更一步拿到手之后啊，有亲手摸，才有更深入的了解。我先说一下它的区别啊。我们现在看到的这台车呢是没有威斯阿克套件的，然后有威斯阿克套件呢，大家可能以为是座椅啊、尾翼啊，包括一些碳纤维的差异。那我们去仔细查看这些东西，真的是很多碳纤维的差异。所以我个人认为啊，如果你买车的话，你可以选择威斯阿克套件，比如说它的防倾杆。比如说它的底护板的一些东西，威斯阿克全部都是真空的碳纤维，包括前后防倾杆。那没有威斯阿克套件的啊，那可能就防倾杆、底盘的一些东西，包括尾翼的一些东西，它就不是纯干碳的东西。所以这些东西，从我个人的角度认知，我觉得它是值得的，因为我们单独去定这些配件，完全也会超过威斯阿克套件的价格。另外一个我比较惋惜的就是，无论是 GT3 车型也好啊，GT3 RS 车型也好，大家可能熟悉 GT3 RS 的车主都知道，这一代991 G.2 和991这个为什么啊从.2开始没有防滚架了啊，就是因为中国之前出过那次事故，我们也不想再提这个东西。说实话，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惋惜，因为我觉得一个纯赛道的车型，它如果真的让你是能够选配防滚架的话，我个人还是会选择光分防滚架的啊。当然，现在如果你想恢复防滚架啊，有 PAR 可以选，也是非常，因为这个品牌本身就出自于一个赛车队，所以也非常靠谱的品质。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了解一下啊。另外一个，我们说说这个 GT3 RS 和 GT3 992 GT3 和991 G.2 GT3 RS 一些区别。我们看到，首先轮胎的区别啊，前轮一个动力上的区别，然后 PDK 和手动挡的区别。